国立清华大学动力机械工程学系丁川康系主任带领下，于109年12月26日在校内举办动机系大学部专题成果发表竞赛，并热情邀请相关产学龙头莅临评鉴参与。清华大学动机系要求大学部的学生必修专题研究这个课程。那学生们必须要用到大学期间所学到的各项的知识跟技术，那以团队的方式来选定题目，并且要动手实作。那也必须要在学期结束的时候呢，参加公开的成果竞赛。我们也邀请相关领域的业界、学界以及动机系的毕业系友担任评审。他们会以丰富的实务经验给予我们的学生指导跟勉励。我认为学生在做这一些题目的时候，技术的纯熟度可能不够，所以我会比较着重于在创意，跟他们想要做这个的目的是在哪里。此次专题竞赛的主题涵盖动力与能源、机器手臂、智慧机械、光机电系统技术、微机电系统、精密机械设计、人工智慧与机电资讯整合、生医系统等等，都是动机系学生各项专业知识整合能力的展现。我们一直致力于整合机械跟电机这两个重要的领域，也是台湾第一个推出机电整合教学课程的系所。那在2001年呢，我们经由课程的规划、研究的探索以及产学合作的方式，加入光学工程来进行光机电整合。在2018年，我们开始结合人工智慧跟资讯技术，推动机械工业与制造生产系统的智慧化，迈向 AI 光机电整合。动机系强调实作，除了专题研究这门实作课程之外，更于每年公开招募学生动手做团队。目前有清大赛车工厂、NTHU Racing 及 DIT Robotics 两大学生团队。团队的特点除了专业技术训练外，更重要是主动自发的态度与行动。我们的目标是每年打造一台属于自己的赛车，然后前往日本参加学生方程式竞赛。我们目前制造的是电车，就是电动车。然后因为今年疫情停赛的关系，然后我们并没有停止设计我们的赛车。然后我们目标是在1-2年内可以前往德国参加最高等级的无人车赛事。团队的机器人其实有很多个面向，那像是这种移动式的轮形机器人，还有这种大家比较熟知的人形机器人。那还有这个是我们有带营队去做的，让小朋友自己做的机器人。最主要的比赛是一个叫做 Europa 的比赛，那它是一个欧洲自动化的机器人大赛。我们在2019年的时候，也就是去年，拿到了全世界的排名第5名的成绩。很幸运我们有这样的空间，学校或是动机系上，或是一直以来的赞助厂商都会很支持我们做这样的活动，那提供我们很多的资源。动机系创系至今已历经40载。秉持之教育理念，在于培养学生应有的能力及态度，配合实作训练经验以及产学的跨域合作，发挥动机系最大的研发量能，带领青年学子承担社会责任，迈向前瞻的未来之门。我们的研究主题是即时动态的脊椎量测辅具。那我们希望可以透过这样的即时量测的脊椎辅具，协助于医生进行患者的脊椎驼背的测量。那帮助医生长时间的关注我们可能老年的退化的驼背的情形。透过这次的机会，除了从理论更实际的应用于解决现在我们所面临到的问题，我们也希望能有这样的机会对社会做出一点贡献。我们希望能够持续的强化多元的研究领域，并透过跨领域的研究技术合作，建立大型的研究团队，来强化动机系的研究能量。我们相信这样的实作训练能够让学生能够学以致用，培养解决问题的能力，对于未来不管是在就业或是继续深造，都将对他们有所帮助。